夕阳照人看不到的地方闪躲，背景里再没能有手牵起左手，描述的就是你我。这一段感情终究也面临降落，幸福从此和我双双失去联络，失去你是我的错。悲伤喜欢找寻快乐从中下手，以为会云淡风轻的那般洒脱，熬过这一劫却完全没有把握，现实比想象来的残忍和折磨。你走以后把我狠狠伤了个够，也曾怪眼泪它从不争气的流，尽管双手何时重复默念拜托，到底扭不过爱因晚纷纷向走。你走以后心被狠狠掏了。